哈喽，大家好，我是紫色水离子，今天依然给大家带来镇中杯莫斯科联赛的一个比赛，然后对阵双方是由牛逼对阵欧基，然后底下是我10输地址离子吃货.com， 也欢迎大家都来看看，最近也有很多好吃的，吃货们赶紧来支持离子一发，谢谢大家一如既往支持。然后店里也有很多如一些小蛋糕之类的非常好吃的零食，然后你们都可以来试试。夏天到了，有时候吃不下鸡饭，也可以买点离子零食，看离子视频。好了，谢谢大家一如既往支持，让我们来看这场比赛。这场比赛，牛逼最近拿到了29连胜，状态气势都已经达到了顶峰，然后是一支非常无敌战队，然后号称担架队，抬走了一个又一个。而他们的对手是由刚刚冲上9000分，号称世界DOTA第一人的 Miracle 领军的欧基。然后来看这场比赛，这场比赛绝对是一场非常精彩的针尖对麦芒比赛。相信很多朋友都已经知道了结果，最终欧基还是拿下了牛逼。让我们以一个事后诸葛亮来分析一下这场比赛，也是算是跟大家一块探讨一下这场比赛。先从ban pick 说起。牛逼这边ban掉了是小精灵以及杜牧，因为对面有小精灵玩比较好的选手，然后杜牧也是这版本阴ban，然后小精灵也是一个全球支援能力非常强的英雄。欧基很喜欢打肉和冲脸配小精灵，然后ban掉。欧基也是慢慢找到这个，一看他的ban人就是明显是研究过牛逼的，然后他们觉得牛逼前期的节奏基本都由船来掌握，所以说这场比赛果断ban掉船的2个英雄，一个莱恩一个萨尔，然后打断他们的节奏，然后抢一眼方，由于不是天威方一抢，由于直接抢到了卡卡的凤凰，这就能看出来欧基这次是有备而来，明显是很针对牛逼。而牛逼这版本选到了他们认为很有上场价值赏金猎人。赏金猎人这英雄在欧洲区胜率并不是很高，但是在中国区无论是应对赏金猎人方法还是打赏金猎人表现都是不错的，所以这个英雄是中国认为值得一抢，但是欧洲的地位确实不是很高。然后ban掉2个比较阴吧，3号位兽王以及虚空，然后对面ban掉了豪娘的狗以及兔子黑暗贤者，然后2抢直接拿下土猫。然后土猫这个英雄欧基 CR1T 的土猫基本上算是一个很绝活的英雄，所以说他虽然被削弱，但是他们也抢到。欧洲认为土猫虽然被削弱，但是还是有上场价值的，而牛逼有坐拥这个版本的就是上个版本玩最好的土猫使用者球王卡卡，他们认为这英雄上场价值并不是特别高，所以他们没有先抢。然后牛逼这边果断点出了痛苦女王，我的理解应该是他想给大木神拿一个女王，然后再补上传神的拉比克，然后这拉比克是一个奇迹酱油，百搭阵容，什么阵容都基本上可以配拉比克。然后对面看你拿到女王，果断拿出了夜魔双沉默，很针对的女王。然后牛逼这边补出了打架和飞机，然后也是配合女王飞机女王双核，最终拿一个发育型3号位，应该是这么想的。但是这个女王由于被两手沉默所限制，女王点的太早了，个人感觉这一手被2个双沉默限制，所以说他们这场比赛女王就牛逼最后的应对是女王去打3，补上一个肉核，让我们来快进一下，因为这场比赛毕竟咱们还是分析一下阵容。然后牛逼这个女王点出来其实已经比较难受了，说老实话，他们阵容4个又比较脆皮，所以最后必须要补一个比较肉的3或者2-3号位。好的英雄杜牧潮汐这种都是可选的，但是他们觉得都不是特别好，杜牧被ban了，然后剩下的牛逼在感觉很无奈的情况下顶着 VIP 拿了一个 DK， 这个 DK， 然后最后一手欧基直接点上迪瓦师。我个人感觉这个阵容基本上还是一个6-4开的阵容，牛逼的阵容个人感觉完全被压制。让我们来看一下选手使用情况。然后这边是卡卡的赏金猎人，传神的拉比克，大木神的龙骑，以及 KP 的女王，还有一个就是豪娘的飞机，豪神的飞机。然后对面是诺泰尔大爹的 VIP， 然后木的暗夜魔王， Fly 的凤凰，以及 CR1T 的土猫，还有一个就是 Miracle， 也是他们这个队伍绝对核心 Miracle。然后9000分选手，这场比赛他选择了迪法，一个带金的，一个不带金的，他这还是很奇怪的。这场比赛主要是女王这个点其实是一个非常难玩的点，为什么？
双沉默加迪法师，女王可以说这场比赛基本上算是打不了。中期很依赖龙骑作为一个肉盾扛在最前面，但是这个阵容，哎，龙骑居然没视频，这很奇怪。这场比赛，龙骑就是典型龙骑没视频，然后大木神有视频的，可能是不显示，应该人家换给他的，还是他选的问题啊。然后这场比赛，我个人感觉，哎，夜魔这里前期由于为了去做一下视野，结果被打了很多血，也是双芒果出门，然后回血能力。这场比赛牛逼，很依赖龙骑的发挥，但是龙骑的对线并不是特别好打，对上这版本路霸英雄 Viper， 所以我个人感觉这个对线基本上算是一个水平相当的情况下，7-3开算是给龙骑面子了。他打路霸 Viper 很难打的，而且这个分路方面，牛逼女王比较难混，面对这3个人挺难混的，而独龙也是中路可以稳压 DK 一筹。所以说牛逼分路上还是小劣的，只能说赏金也是来中路积极游走，知道打不过大爹的卡兵被大木神完爆，可以看出双方基本功还是有差距的。大爹基本上作为比较神经刀OG 比较短的版，面对牛逼的绝对的 TI 冠军中单，大木还是有一定的差距的。看前期这边看一下夜魔能不能杀夜魔，飞机配拉比克是足够杀夜魔的，爆发是很足够的。这边再点一下船往回走一下，但是船有举的问题不大，赏金游走过来应该是要配合杀夜魔了，夜魔是没有针眼的，船也是站在这个位置非常风骚，这里来赏金过来貌似也没有找到太好的机会。这边对线如我所料，龙骑补刀还是压了，就是1-4，就是凭借就是突火喷火还是补到了刀，但是打龙就是等级越高的情况下 VIP 是越好打DK 的，而且土猫游走能力是要强于赏金的。大爹这几个塔下刀补的都还不错，然后上路这边夜魔，我们时刻关注一下，因为这3个人是绝对有爆发杀夜魔的。这边夜魔上来围一个兵，船也是选择一波拉野，然后你看这边土猫过来帮一波，土猫身上是有毒球的 ，A 了大木好多下，好难受。这边夜魔也是基本上算是很安全的混，就是很刀口舔血的混线，非常非常的艰难。OG 明显是从他半选人可以看出，拿出这个阵容他们是有优势的，而且他们明显是研究过牛逼的。这边准备对夜魔动手，赏金过来砍一刀，然后很多的兵，拉比克顶着兵，拉比克还有举，应该是可以举起来扔过来，加飞机刀爆发，成功击杀夜魔，夜魔应该是跑不了的，直接再 A 下 A 死，最终好拿到1血，非常的顺利。然后大爹这边补刀，你可以已经看出来，已经能压制住龙骑了，确实没太好办法。龙骑打 Viper 确实比较难。这边大宝剑直接烧一下女王应该是不会死的。然后大木就是木上来交了1血，看 Viper 有加速符点的龙骑真是痛不欲生。这场比赛大木神是一个相当抗压的位置。这边土猫沉默到女王，但是被大萨一个波收掉，人品不错。女王临死前貌似也是买装备了，好像被大萨的一个冲击波收掉。哎呦，大萨不学 DOTA 必亡啊 ！OG 这次明显是有备而来，所以说中国大家也不要对牛逼太绝望，牛逼赢太多输1-2场不是坏事的，真的不是坏事。他可以更好把这个心理包袱放下，然后可以更好的心态去打这个。我认为 OG 还是有很强的，就是牛逼还是有很强的争夺冠军能力的，所以说大家也不要绝望。这次真中杯办的，我个人感觉是绝对是 TI 级别的比赛，办的非常非常的华丽，可以看出俄罗斯人的用心。毛子们办起对于 DOTA 独联体地区对于 DOTA 热情也非常非常高。这边木也是花式混线，但是面对飞机还是挺难受的。飞机开散弹，主要飞机这个 C 位爆发太高，拉比克又有控制，只要赏金游走过来，夜魔是有危险的。女王补刀9-1，夜魔5-1，女王也是3级。女王毕竟有个 blink 混线，可以比夜魔要大胆一点。这边感觉夜魔有危险，赏金一波游走，看有没有希望。砍一刀，举起来，再举 A 一下，举拉回来。但是豪开着扫射，马上就扫射了，一个扫射 A 兵直接 A 死，咔一刀。但是中路可以说龙骑已经站不住了，基本上是被压制非常非常多。看土猫这脚踢，土猫这脚踢中还有机会，滚一下踢到配合杀女王，
哎，土猫绝活哥名不虚传，两个控制把女王控死死的，而且你看他这个蓝最后剩3点蓝，就证明他刚好就是打这一套，他刚好计算好蓝，卡好视野，所以说。对于对面这版本 OG 这场比赛证明土猫这英雄还是能用的，一身神技，虽然踢的速度被削弱，但是总体来说各方面都被削弱，砍得蛮狠的，但是还是很阴霸的英雄。你看这边大木很难受，直接磕击隐身符，再不磕要挂了。大爹也是稳稳的站住中路，大木也没什么太好办法，主要是英雄确实有劣势。这边土猫一波游走，应该是想杀龙骑了。看给土猫镜头，这场比赛土猫前期2次滚一下滚到，然后虽然踢到了，但是能接脚踢，貌似是这边好几本 TP， 但是踢2个传下来被第一时间沉默了，卡也过来，女王也支援，虽然能反杀掉凤凰，但是这一波土猫应该跟毒龙都能跑，所以说一个凤凰换了中单龙骑绝对是不亏的，很赚。然后大 M 迪法师也是在下路非常舒服的发育，总体来说前期对线方面，经济榜上大 M 虽然没有好友一血，但是依然是没有大 M 补刀高。赏金过来一波游走，但是 VP 的针眼已经看到了，不是特别虚，砍一刀举起来，哎。这个哦，这是牛逼的针眼，我还说有针眼，但是反拼死了一个拉比克，这我傻逼了，那应该是牛逼的针眼，卡卡的针眼，我刚才想到牛逼是红色了，忘了，这波成功击杀 Viper 还是比较赚的。他们这个阵容其实我个人感觉还是被爆了，主要是女王这个点太不好发挥了，这场比赛女王基本上可以作为一个隐形人了，很难发挥的，经济上什么都是有点。肯定不太好打的，女王的英雄一穷，打3号位女王节奏就不大。这波土猫一脚踢抓好，哎呦豪能应该是要死，直接被土猫一个拉石头给直接拉死。但是 DK 一波支援可以，应该是夜魔肯定是要死了。这边能不能再追一下？土猫应该也跑不了。大木神 A 一下还是毒液2口双杀，这波双杀可以说大木把自己前期的劣势都补了回来。这波抓飞机。死了一个酱油，然后肥了一波木，牛逼这波是可以接受的，而且这波经济上你可以看出牛逼是打回来一点的，很赚。但是 Viper 在中路已经站稳线了，也是第一大件，貌似是要天鹰加上一个梅肯，应该是打算做大鞋子，打的比较团队的一个 Viper。啊，不是，这不一定是大鞋子，没有可能是先梅肯。滚到女王，但是女王第一时间不link走，还是跑得很快的。KB 其实这个人最近牛逼也是被吹的有点过。KB 这个选手我承认他表现还可以，但是他说老实话只能打那种carry型猎单，就是carry型的猎单，不太会打节奏型猎单。这也是一个老玩1号位的一个通病，这也是在情理之中。所以说这个队伍牛逼，这个队伍节奏基本上靠传来带。但是传萨尔跟那什么都被ban了以后，萨尔跟那个莱恩都被ban了以后，他能带节奏的英雄，说老实话并不多。这边准备来杀一波，在这补等级的大爹，就那个 Fly， 看是有希望的。卡在这开视野，看应该问题不大。但是这个眼位应该是已经看到这两个人了。我们拿到了什么？这眼位，哦，这牛逼的！他们离子今天他妈怎么红绿不分了？妈红绿色盲了。但是凤凰非常机敏，直接选择撤退了。然后卡卡这眼位做的也非常的激进，哇！宇宙第一凤凰送给大黄狗守卫横，这什么鬼啊？直接拿塔，但是中路 OD 也是选择一波换塔。天辉上塔，土猫一直在这蹲，谁敢下来守就要谁的命。但是卡卡已经基本上找到了土猫。这边牛逼推完塔可以说是应该是要回防的，这个塔应该是不放的，血量还比较高的，砍一刀，但是杀还是比较困难的。卡卡身上有加速，两条龙之间对决，龙骑这里有点打不过 Viper， 确实是 Viper 等级高，还是蛮阴霸的，踢一下很难受，直接给大踢一下，土猫一个滚。但是3本 TP 也能，哎呀，但感觉救不下来，再踢一脚，沉默了船，非常关键。Viper 虽然在这里会死，但是拉比克被大宝剑烧，被毒龙烫死。
直接递走，这一波还是赚了，以毒龙一个人的性命换了拉比克。这场比赛前期土猫的发挥非常非常的关键，毕竟土猫巨猴哥非常给力。这边夜魔绕过来给沉默，哎，女王这要死了，迪法师一个大招直接收掉。苗口前期补到顺风顺水，然后他也是做这版本最流行的迪法，就是先锋挑战迪，就是先锋迪法，然后直接补分身不出狂战的迪法。这种迪法是打架能力超强的。但是也有缺点，并不是说新道路就完全没缺点。这种迪法刷钱不如传统的那种迪法快，就是积极反哺队友配合打架的。其实为什么我觉得这一届比赛大 M 真的又蜕变了？他过去发现自己狂暴刷是不能解决问题的，队友穷，你自己狂暴刷解决不了任何问题。所以说大 M 现在打的更多，更倾向于一个反哺团队，慢慢的越打越好。这边 Viper 动手龙骑，动手飞机，飞机应该还是要死了。一个肥的 Viper 配合队友确实是相当好杀人。这边迪法师也是积极过来打架，先锋盾到手，穷鬼加先锋非常非常的硬，还有夹腿。然后这里女王掩护一波撤退，看看拉比克偷到了一个 Blink， 还是技能不错。凤凰直接变蛋，但是凤凰这个蛋收出来有点远，卡这个位置应该是凤凰被秒掉，但是卡在这里。没粉了，应该是能安全撤退。看正面，这边迪法师血量不是很健康，这波 OG 应该选择撤退了，不能再追了，再追要出事了。卡这边再来锁定，传一个 Blink 偷到举起，然后牛逼团战拉扯不错，但是大 M 这波切入不错，一个大招直接秒拉比克，然后土猫一套技能给龙骑，龙骑能不能喷死土猫？女王大波直接过来推死，但女王感觉也有危险，这怎么传暂停游戏了？OG 有点炸，3154，看来 OG 也是会玩这个梗啊。暂停游戏，这时候暂停游戏确实让人有点烦。这个咱虽然是中国人，但是也得说，打团的时候暂停游戏确实让人有点烦。但是没办法，改件出问题了，传的改件貌似出问题了。拉比克这种英雄是确实容易改件老出问题。女王这里没蓝了，但是被毒龙一口直接喷死。这一波血亏 ，OG 再次打亏，以土猫就是牛逼再次打亏 ，OG 以一个土猫性命换掉了牛逼3人，而且还有2大哥，所以说这波还是比较伤的。战斗迪法第一波出山，然后帮助队友打赢了这波团。我靠，这么保大 M 的！夜魔直接给大 M 吃了个芒果，貌似是他吃了2个芒果，好像给他吃了个芒果。我这个照顾太体贴了。这种迪法就是先锋祭品，有续航，然后也有回血有回蓝，然后打架能力也比较强。但是这样的迪法确实是带线能力真的是不如传统狂战迪法，所以说也是一个新套路，有优有好处也有坏处，也不要盲目模仿。假如你的队友打架能力不是特别强，你强行出这种装备来反哺队友打架，有时候容易崩的。这个咱们讲道理，确实有时候容易崩的。让我们来接着来看这场比赛。牛逼目前前面被针对的比较难受 ，OG 一看就是做过研究的，所以说牛逼现在比较难打。天辉建筑全面加固，夜眼中塔正受到攻击。这边接着磨塔，然后塔也磨得非常非常快，直接应该是会被 OG 推掉。传奇之杆给个标记，现在迪法师确实是非常非常肥。飞机主要前期虽然拿到1血，但是中期并不是很顺利，连续被抓了2次，还是挺伤的。所以说现在 OG 是一个处在一个比较强势的时期，可以积极逼塔求团。然后 OG 现在，而且他们有土猫、凤凰，算是2大团控，一个比较肉，毒龙也没啃了，所以说他们可以抱团推起来。但是牛逼这波想干，他们不想放这个塔，2塔讲道理还是比较关键的。这边船貌似偷了一个 Vapor 的大 ，Vapor 一般偷肯定是大，因为 Vapor 没有别的技能，没有别的主动技能，所以说。一个拉比克说：“妈，我偷到 VP 大了！”这个真的是一件多么值得骄傲的事情。我接个电话，你等一下，马上。不好意思，接个电话，然后。
母亲说家里车库修车，让我把车开出来，等会儿再开吧。好，这边让我们来看这场比赛。这场比赛刚才貌似好像是逼走对面。土毛一脚踢没能踢到飞机，现在这个踢的速度一被削弱，确实土毛拿踢做先手挺难的。大 M 也是积极的补着自己的刀，问题不大。然后迪瓦什这种地方还是很注重自己的发育的。讲道理，迪瓦什这英雄确实得发育好才厉害，发育不好确实是比较弱的。他这边也是要准备做祭品，很肉。这种迪瓦他由于自身有魔抗，所以比较肉。而且大 M 这场比赛加点方面点的黄点也点的不是特别多，3级的 B 点了3个黄点，然后再加上他自己的先锋盾以及自身的魔抗技能，1级魔抗前期性价比非常高，1级26%，所以魔抗前期1级一定要点一点。有很多人不喜欢前期点魔抗，一定要点一点。李子给你的意见，千万要点一点。这个确实是性价比非常高，1级26%的魔抗很高，很值的，绝对比一个黄点值。但是2、3级成长性确实比较差，它满级50%，1级成长8%，并不是特别多。就是100点伤害才能挡8点，并不是特别高的。这边举起来，然后但是这波先手能杀土毛吗？土毛临死前这脚踢加大，感觉蛮关键的，技能都放出来了，秒土毛不一定顶事儿。我这赶紧走，逃一个大，但是女王这个大只推到1个人。这边沙漠夜魔虽然死了，这波换2个人，但是龙骑也得跑，龙骑死了。这边一个粉在追卡感觉也跑不了，再次被一刀直接被弗莱凤凰完成一波3杀，直接一波上路一波有了点金手。凤凰这波一下开心了，有点金了，非常非常的顺。这波凤凰收割了，这个点金凤凰做的比较关键，打到后期凤凰有可能是一个4号位转3号位，因为3号位是一个干架的夜魔。苗口再补一个防御塔，然后接着补刀。他这种出装就是先锋盾，然后就是前期是穷鬼，先锋盾祭品加腿，然后后期直接转分身，加上分身完了以后就补大晕。苗口在路人里面试验了很多种这种敌法，对于队友要求比那种狂战敌法要低，但是也有崩的，就是也有这种，因为他毕竟没有狂战，刷钱带线速度没有那么快。要积极参加打架，也不要盲目，就跟幽鬼出不出辉耀是一个道理。队友打架凶，你可以跟着打，然后可以出这种装备。如果队友打架不行的话，你过去打也打不过，你还不如狂战刷呢。然后这边迪瓦什接着来这儿补一下自己的发育。你看这场比赛，其实女王确实太难发挥了，双沉默把他克得死死的。而且自己还有可能后期转化为核弹，直接引爆核打击，非常非常难。夜魔这几波也是让自己的经济好了一点，马上离 A 账也还差1000多块钱。这波卡准备杀鸡。其实中国战队的赏金用的绝对要比外欧战队好，外欧战队无论是处理赏金还是你看这赏金，基本上中国队的赏金老能杀到外欧战队的鸡。所以说这真的是一个，就是外国对于赏金这英雄针对明显不如中国针对的好。这边准备抓外炮，船是，哎，他身上没有迪瓦布林克，龙骑这大木这个位置太深入了，有加速符，大木这个位置太深入了，被断了，被土毛踢了一下，臂长切一下还是死了。但是龙骑这个桥头堡倒了以后，后面很不好打了。直接 KB 只能选择 B 走，豪一个大掩护撤退，但是迪瓦什已经逼上来了，船偷了一个布林克，最终只死龙骑一个人，还算是一个能接受的成果，确实绝对是能接受。大木神这一波有点过于自信了，身上有加速符，结果加速符并没有让他逃出升天。土毛的控制确实比较硬，有眩晕，这一波二塔感觉比较难打了，应该被轻松拿下。然后迪瓦什也做出了夜叉。大爹后续应该是要补一仗，毒龙基本上团队装居多，这场比赛输出基本上还是靠迪瓦什。这边一是粉，但是这边是有视野的。哎，这赏金直接死在这边是有视野的 ，OG 的视野看到赏金了，所以他撒了一把粉。这个要纯意识粉有点扯了。女王赶紧不拎个走，女王这场比赛确实比较穷，前期混线没混到什么，但是女王这边被打断了。哎呀，这要死的女王 ！KB 这个位置好伤，土毛跟夜魔双沉默一接上，直接秒掉。
土猫也是买出密码鞋，要给这几个人用一下。主要是地法师蓝比较少。大爹扛一波兵，准备有梅肯，然后抓死女王，他们决定推下路这个伊塔，还是比较容易的。OG 第一场、第二场、第三场，我个人感觉3场的单 pick 其实都占据了优势，尤其是第3场智商爆的更厉害。这边举起毒龙，留到毒龙，然后偷一个反身，偷了一个毒龙大招，但是船没有着急甩。然后这边卡卡被晕到，被土猫，哎呦，土猫这一道技能放到了4个人，都蛮关键的。这边毒龙顶在最前面 ，OG 这波感觉又能打赢了。大木只能卖，打不过土猫。这场比赛土猫真是亮眼，前期发挥土猫太 MVP 了。这边偷了布林克，赶紧跑，船举到米洛寇，然后偷布林克，赶紧撤退。但是自己在这里还是比较难的。这场比赛对面确实是没有什么特别好技能让拉比克偷，凤凰弹基本上很难偷到。天辉中塔正受这边女王直接不link，然后去吃回复符，然后这一下OG无论从你看经验上领先7500，经济上也领先了将近7000块钱，所以说双方都是经济经验都领先。这属于我。这时候OG拿的阵容就相对来说要主动了，这2波赢了夜魔还差300块钱一仗，夜魔有了 A 仗以后带个宝石赏金，基本上逛街基本上去一次死一次，所以说有优势一方的有夜魔是相当好打的。土猫也是赶紧把书买出来，然后夜魔也是在这儿接着发育一波，夜晚直接马上就要 A 仗，打完这几个野就够了，还差一点，还差50多块钱，回家等等工资补血基本就够了，夜魔直接选择回家。所以说现在刀刀2不存在无敌的战队，因为他现在说实话刀刀2个人能力水平差距都不大，一旦你一支队伍站在巅峰，天天被研究，所以我前一阵就说牛逼，很多人说我毒奶，说其实真的不是我毒奶。这场比赛其实你能看出来牛逼的特性就是打后期比较稳，大哥都比较能刷，3号位偏刷，大哥2哥的基本功木豪组合相信一直都是饱受大家赞扬的，刷前打前能力后期处理能力都不错，而且后期的团战快，哎，这边直接把赏金抓死了，我刚看了小地图估计赏金就死了，夜魔应该是最后已经给买宝石了，就是典型的那种特别会打后期团战处理。为什么我一直觉得牛逼打秘密还有打1G这种队伍都是胜率很高的？因为这2支队伍讲道理跟牛逼的风格差不多，也是一个偏刷，但是刷前能力还不如牛逼，所以说经常打到后面刷不过牛逼。而 OG 跟液体这2支队伍是属于那种相当喜欢肉和冲脸，而且干架比较凶。这边龙骑又被抓了，干架比较凶，有夜魔 A 仗视野太好了，切个臂章，但是感觉还是得死，被砍死。天辉下塔正受到攻击，就是典型那种干架比较凶，肉和冲脸，不太喜欢刷后期的，而且很会把握自己的强势期。并不是说这种风格就一定比那种拖后刷前的风格好，但是只能说这种风格克制牛逼。而且这2支队伍也容易神经刀，发挥好了真的是神挡杀神，佛挡杀佛，非常的威武。所以说我最早我就说不一定稳吃，我在昨天的直播里就给大家说过，真的牛逼不一定稳吃 OG 的，很多人都觉得牛逼稳吃 OG， 所以我说李子给你的建议就是博彩买点 OG， 赔率又高，要赢了你牛逼，输了你收菜，牛逼赢了你高兴，一样道理。就是所以说李子在昨天真的不是胡说八道，我不会为了奶而特意而奶，那就没意思了。做解说还是尽量往专业方面看，咱不要老相信玄学。这边一个分身直接秒女王，看沉默真的是 A 张夜魔抓女王太好抓，这场比赛女王并不是 KP 打多差，这场比赛女王基本上就算一个很难玩。夜魔这个视野现在太好抓人了，基本上抓一个死一个，很难打。所以说现在刀刀2个人能力水平都差不多，真的是很难有队伍能一直站在巅峰。首先你一直站在巅峰就会被全世界当成靶子研究，所以我老说前一阵我就说牛逼的状态出来的有点早，就是出来确实太早了，容易被全世界针对，有点像当年 SL9 的 DK。
状态出来的太早了，全世界都开始研究怎么打他，然后到 TI 就不灵了，牛逼。所以说也是状态不要出来那么早，但是状态能赢比赛，讲道理都要赢的，谁愿意故意输比赛，还是要保留一些东西的。这边迪法师貌似要直接做晕锤，直接转大晕，大晕完了以后补蝴蝶，这现在就是一个战斗迪法的一套出装，效果还是非常好的，有祭品也回血也是非常方便。大爹做出了一仗，两大哥经济都非常好，龙七第一有点跟不上，土猫这边灵性破物，土猫这边破物很灵性，站在这个位置，但是土猫你看他们不太舍得交技能，没能第一时间秒掉土猫，女王这个大招推的也只能说效果一般。然后这边蛋虽然碎了，但是其他人能不能跑？传神跑了，但飞机个人感觉很难跑，一个 V 打断，直接 A 死。这一波还是牛逼赚了，就是 OG 赚了，不是牛逼赚了。两酱油换两大哥，土猫这个破物位置非常理性，站在这个位置第一时间破物，然后这个盾也会被 OG 轻松收下。通女王这场比赛表现确实一般，他大招他刚才是1级大，虽然推到了很多人，但是确实太穷了。这个女王无论等级还是经济，基本上打成酱油了，太穷了这个女王，所以说他1级大波效果特别不好。所以说现在的这个个人水平能力都差不多的年代，真的是牛逼，明显一看就是不了解 OG 一看就是有备而来，所以说这个吃了一个没准备的亏。哎，这边赏金被夜魔再次找到，这赏金玩不了了，大爹来了一个大招，哎，卡尔直接放弃了买装备了，买个没砍，13个也没掉钱。你的抗毒测试不及格。所以说真的是这样回事儿，所以说，哎，现在刀的这个游戏还是讲究一个体系啊，个人能力并不能解决全部问题。而且我觉得这一届比赛，大家普遍认为刀的天敌第一人的 Miracle 这一届比赛绝对是一个蜕变。从过去的狂暴刷、闭麦听歌1打9，到现在能完成队友安排的任何任务，利用自己应用池广的一些特点，这没准对他来说是一个成长，没准就是封神之路。不过讲道理，现在 Miracle 已经被众多人都看为唯一真神了，个人能力确实强，而且他对于局势的理解、装备选择都是非常完美的。我觉得他原来有一次迪法师也是这种战斗迪法，对面火猫一直在带线，打的是好像是 VP， 他最后在大5格的情况下，就是分身蝴蝶大晕锤，然后还有一个 MKB， 因为对面好像是有闪避出蝴蝶了，然后最后一个大件的时候，他选择的居然是引刀，当时我觉得特别震惊，后来证明他那个引刀抓了几次 God 的火猫，最终完成破路。打得非常好，而且昨天他打牛逼第3场，他那个 BKB 出的也是就 Park 直接出 BKB， 他 BKB 优先级非常高，直接一套 BKB 配合小黑 BKB， 然后打牛逼一套大控阵容，打不了。其实好多人昨天说牛逼最后手 DS 补的不好，我觉得其实还可以。那个阵容说实话拿的并不是特别瞎，还是有一波失误。我觉得他那个直接导火索就是大木单杀。就是单杀小精灵把超级大交了，然后那个盾就没拿下来，然后盾凭借那个盾牛逼打出，就是 OG 打出很多优势。那个阵容只能说 OG 虽然小优，但是讲道理的话，小黑光环推进是一个容错率很低的阵容，只能说牛逼就是 OG 更好的完成了这一个阵容，而牛逼有几波细节处理不是特别到位，最终输掉了。班 Pick 让个人感觉能打，虽然还是有小吃亏，但是能打，只是说最后处理确实不是特别好。你看这种迪法就能看出来，刷钱根本就刷不出太多东西，就是刷的不是狂战快。28分钟15000，作为一个前期可以说是6-0的迪法，真的不算一个非常肥的数据了。这边赏金猎人真是拿生命在逛街，又要死了。夜魔没办法，这两个人输出打死了。卡一直在用生命来为大哥争取打钱时间，也是没办法的事情。局面比较烈，赏金这种英雄，局面烈的情况下就只能是冒死，然后希望团战一波标记飞，只能这么打。拉比克现在也不太敢出门，只敢站在高地上。对面抓人 A 仗夜魔抓人确实太过凶残。这边已经看到了女王，但是女王被留了，没办法，大晕锤直接点，直接死掉。
夜魔 A 仗视野太广了，高空视野太可怕了。局面上 OG 现在牛逼是一团糟，比较难打的一个局面。OG 这波应该是想办法，因为他们毕竟带盾了，肯定还是要想办法直接上高，就是找机会上高来处理，就是直接抓掉一个人，直接上高。局面确实是非常劣势，标记一下，然后这一波 OG 选择上高了，迪瓦士直接很肉的迪瓦士扛在最前面，而且他有大晕的，是可以打先手的。这波看看牛逼怎么处理吧。豪华飞机依然在下路带线，实际上是有 TP 的，这波也是 BKB， 龙骑应该也是有 BKB 了。哦，有 BKB， 木的发育速度还不错。李子最近这两天确实有点感冒，也是望大家注意防寒保暖。确实这两天天气非常冷，很难受，让人觉得非常不舒服。这帮牛逼主动开悟下来找 OG 干，扫描一下，扫描到人了，赶紧缩回高地。OG 这波已经知道这儿有人了。他们在等大地之灵过来，等土猫过来。所以说胜不骄败不馁，牛逼被中间连胜了也不见得是什么坏事，放下心态慢慢打是有机会从败者组打回来的。相信这次牛逼也吃了没准备的亏，下次再来的时候他们肯定会有很充足的准备。瞪一个炸弹，炸一下 Notaire， 但是 Notaire 确实比较肉，大招也可以肆无忌惮的甩，有夜魔的高空视野，直接都能看到高地上的人，所以这波高地就凭借迪瓦师和毒龙慢慢磨塔就行。不过牛逼这波 AOE 还是足够的，守兵线还是没问题的。大爹血量也被耗了挺多的。凤凰直接给大爹奶一奶，他觉得自己血量掉的有点多。这边想点导弹，龙骑这波没跳刀，所以说打先没跳刀没引刀，打先手还是比较难的，还是反直接打先手。但女王这个大波帽子推了个空气，迪瓦士过来直接秒拉比克。但两大哥飞机龙骑的输出环境还不错，打蛋能打掉吗？卡上来补了关键的一刀，这波Miracle也得死。我靠，又是31分54，看一眼时间，这一波他妈真是中国福星数字啊！土猫感觉也比较难跑，这波Miracle第一刀技能直接交给了一个拉比克，所以让飞机跟 DK 两大哥敞开怀输出，一波团战打赢了，非常不错。这波打出了1换4，而且终结掉最肥的迪瓦什飞机。你看这波经济上就可以看出来，这是刚才杀了一个土猫的钱，就有1000块钱，而且这几个有几个大标记。所以说也有几个大人头加标记，你看中间迪瓦什的变态杀戮拿到907块钱，并且还有标记，非常的赚，赏金一波2600。打到这儿的时候，我一度觉得 OG 就是经过这一波有可能被牛逼打回来，但是让我们接下来往下看，女王装备太差，一直是个隐患。女王这装备太穷了，就一个吹风，然后下一大家要做 A 仗。3号位女王由于她没有太多钱，所以说还是应该打法系爆发的。这个是老虎啊，为什么改名叫草泥马拉马？年年宝贝儿，懂得珍惜才配拥有。我操，看看媳妇儿吧，老婆。飞机一波做出蝴蝶，然后迪瓦什现在装备你看已经慢慢被飞机赶上来了，因为迪瓦什这种不是狂战敌法，所以说经济上还是能跟得上的飞机。要是他刚才是狂战敌法，不过讲道理，他要是狂战敌法，他前期也不容易打出那么大的优势。
大 M 现在一改过去狂暴刷的本色，常年打4保1，现在他也开始慢慢的学会反哺团队，这真的是一个很大的进步。OG 接下来赛程是要打败者组了，应该是打俄莱斯跟哪儿的 Secret 的胜者，没准又会再打一次秘密。这边牛逼主动选择开悟来干这一波，但是扫描一下没有人，应该是直接选择打盾了。扫描一下没人，应该是直接打盾。哎，这个盾感觉应该能偷掉，对面离得都比较远，他们不太敢继续。他们你看位置都找不到对面人，直接选择开悟过来反抓，应该是已经肉山有感觉，但是来得及吗？个人感觉不一定来得及。这盾应该是被打掉了。龙7人 B 张 BKB 马上就要强袭，这波盾拿掉了，很关键的一个盾，给飞机带块盾很关键。而且飞机现在装备完全不输迪瓦什，所以说这场比赛牛逼打到现在其实是有机会的。刚才那一波团战直接打了6000块钱经济回来，非常非常关键的一波团。大爹亚龙也是出了冰眼。这个道具撑属性撑自己肉，其实我个人感觉龙心好，因为你毕竟有这个毒弹来减速，冰眼加一点属性输出可能要比龙心高一点，但是我感觉出龙心或者出强袭都行，可以做一个强袭，做一个团队装。大爹这个冰眼有待商榷，虽然确实挺肉，2700多血，甲也足够，16加12还可以28点甲，还行，挺肉的。大爹这法球你看不用了，就用冰眼，这有点浪费，说老实话。这个真是有点浪费啊，感觉丽丝感觉。这波牛逼，接着几个人开悟蹲一波豪，让豪可以带这波线。迪瓦什下一大件选择应该是蝴蝶，2800块，还没消费，应该直接买硬攻了。你看，但这种应用就是迪瓦什，这可以看出来，刷线真的不快，要有狂战早清完了，打前的效率确实要比狂战要低不少。天辉上塔正受到攻击，天辉建筑拿塔应该是 OG 要放这个塔了，因为这个塔血量不是很多了。木叶补了一个莲花球，今晚这场比赛夜魔基本装备都有了。然后 OG 这波牛逼要上高，其实土猫第一时间回来，毕竟飞机带盾，他们想利用飞机这个盾做点事情，因为盾马上回收了。踢一脚踢到了豪，哇，这么远能踢到豪，豪这波要被耗好多血量，有推棒吗？推一下，然后直接给上莲花，问题不大。双方 OG 应该是回来了以后牛逼带着迪瓦什直接把中路高地塔带了，所以说他们也没办法，只能选择撤。迪瓦什4300块。啊，恶魔刀锋要做金箍棒。啊，他刚才看飞机有蝴蝶，所以做金箍棒是一个比较合理的选择。龙骑做出了强袭，龙骑的装备也是慢慢的在一点点跟上来，所以说这场比赛牛逼只要往后面打，感觉还是有机会的。好，你看带线能力也非常非常快，蝴蝶飞机毕竟输出确实比较高，而且4000块钱存款，紧咬迪瓦什，迪瓦什 MKB 也是差300块钱，基本上等他这个关键装备以后，他们就应该是要来一波了，刚好赶上牛逼盾消。这波赏尼接着在头前探路，这边有视野看到迪瓦什的位置。这场比赛别看土猫是全场最穷，但是46、19，28个人头、23个人头跟他有关，绝对是 MVP 这个表现，非常非常出色。这个土猫，从这点可以让牛逼警醒一下。其实外国战队现在用的好多东西，中国都不用，就比如说像神灵啊，还有一些那个。大牛啊，这些中国战队用的都少，所以说跟外国交流也是有好处的，可以看看外国的套路，别到时候真要赶上什么春季特锦赛啊，还是什么 TI 时候一个套路给你打蒙圈了。炸一下莲花弹，
你大。大爹作为最肉顶在最前面，然后这一波欧吉貌似想追，把导弹可以 A 了，把导弹 A 了。现在双方谁都不敢轻举妄动，然后经济方面肯定还是欧吉领先的，领先1万块。然后这波牛逼选择开悟反打找机会，龙骑变龙直接踢土猫能秒吗？一套技能秒了土猫，非常非常关键。这边能留毒龙吗？感觉毒龙能留，毒龙应该是要死，套莲花但是没用。龙骑开始 BKB 直接 A 死，感觉这一波牛逼打得非常赚，2个大标记很赚了。但是这波 BKB 都开过了，兵线也不是特别好，回去处理兵线。这一波抓到这2个人已经算是很心满意足的一件事情了。龙骑龙时间也并不是特别长了，所以说牛逼选择先撤一步，比较稳妥的做法。其实看到这儿我一度觉得牛逼有翻盘的机会，但是最后我们接下来往下看，大家就知道了。后面欧吉几波团处理的都非常非常好，因为米老口发现他连续几波光把拉比克秒了以后，后续让龙骑飞机都可以打得非常舒服，所以他这场比赛做出 MKB， 下一次他估计就要切飞机了，飞机经济也是非常非常好。你看40分钟迪瓦什还没有留神，这种迪瓦什确实刷钱效率不如狂战的高。刀的一定要分析就是分析局势出装备，不要盲目的瞎出，就觉得什么好用，职业玩家这么出我就一直这么出，其实没必要的。就是职业玩家的之所以强，还是对一个局势的理解比普通玩家说老实话要更高一筹的，理解要好。确实咱们讲道理话，人家靠这个吃饭，你靠这个娱乐还是要差一些的。这一波他们马斯要打算开一波雾，看身上有没有雾，没雾啊，这哪有雾啊？我直接就爆团推中，我毒龙做大勋章好肉，这个毒龙纯肉装，基本上输都要靠迪瓦什来打莲花球。迪瓦什也是装备金箍棒，这一波迪瓦什其实输出还是蛮凶的。毒龙开雾蹲在后面。把眼直接吃掉，牛逼知道欧吉来了，所以说在高地上防守一下，以防万一。扫描一下，知道高地上有人了。欧吉这个扫描已经看到了对面有人。这个雾效果只能说一般。还是看迪瓦什刷，迪瓦什现在有买活了，看一下买活状态吧。这个打到后面比较关键，飞机是买不了的，不过马上就能买，300多块钱，飞机也做出 MKB， 增强自己的输出，防止对面，因为对面有大勋章，有闪避这种东西，所以说做一个金箍棒是效果比较好的。龙骑抢袭以后更新了一把跳刀，做一个切入装。这边龙骑跳踢迪瓦什，但哪一届迪瓦什能不能秒他？感觉秒了，漂亮！夜魔也别跑了，宝石缴了，非常关键，牛逼出击很果断，然后欧吉完全有点没想到这个出击。这波能不能把迪瓦什买活打出来很关键。这一波牛逼出击非常果断，大木直接跳刀跳 T 跳晕，然后配上变龙，然后真龙形态，这波迪瓦什应该是得买的。这夜魔买了，迪瓦什还没买，还在等。牛逼打得好稳，一看夜魔买了，他们有点虚，主要怕被正面留人，一被留人的情况下，迪瓦什买活，他们这波很容易崩的，所以牛逼决定见好就收。你看这经济已经追回来了，龙骑这一波经济也是慢慢起来了，慢慢能咬住第一集团了，所以说这场比赛打到现在其实是都有的打的。接着双方要进行一段比较平静的刷钱时期，买活状态好，两大哥是有买的，龙骑差400多块钱，应该一会儿也能买。女王做出了一仗，吹风一仗，这场比赛女王确实有点滑，但是没办法，阵容确实克制，倒不是 KP 玩的有多瞎，这个女王谁玩都不太好打。最早我觉得这个女王点出来可能是要打中单的，但是后来一看对面很克制他们，所以说女王降低女王地位去打个3号位，打个法系爆发，打点输出，并不是一个主力女王。
3号位女王太难了。虽然牛逼最近打了几场3号位女王基本都赢了，但是确实是对手不够强。打一些中国2线队伍用了几场，好汉杯里面用了几场。这边擦肩而过，碰上大爹，大爹被举起来，但是激活大爹不见的事件明智是毒龙很肉，迪瓦什跳进来，直接打飞机。哇，飞机的血量一个大招，我靠，爆炸好吗？飞机直接被秒杀。这里蛋还没打掉，那木估计也得死，木躺下。我迪瓦什这一波输出太爆炸了，这个大真的是毁天灭地。或飞机是能买的，迪瓦什感觉几波切拉比克他们团战都没打赢，这样比赛果断选择切豪，有金箍棒切豪切得非常快，龙骑飞机都双大哥都有买，问题不大，这波肯定应该是不会破路的。飞机直接买，逼到买活以后 ，OG 也是选择非常稳妥的选择撤退。过来吃一个奥数符，迪法师4000块，然后对面选择打肉。我这大木死了，这打肉有点拼啊！他们看到迪法师在上路露馅了。所以说他们直接要打柔，但是夜魔已经看到你们了，迪瓦什可以布林克过来很快的，这个时候不能打的。还在强打吗？龙骑也在往这边赶，但是卡被留，卡应该是要死，直接被大宝剑烧死，估计是直接被亚龙突死。哎呀，这一波感觉好亏，飞机直接在被迪瓦什切。赶紧救一手飞机，但是龙骑在这里没龙，还是要死。龙骑也躺了，哎呀，还是躺了。这龙骑买不活，女王这边吹风解一下状态，但土猫直接一个滚，还是减速到女王，再推一下，牛逼，团队执行力不错，这都把女王给抢救回来了，相当不错。但是这个盾要没，这个盾 OG 应该是能轻松收下的。大爹非常肉的一套装备，拿盾，迪瓦什接着带盾，然后这一波确实是龙骑不能买活，但是他还好，他买活，他就是他复活以后有龙就是有龙有 BKB， 还可以看他们怎么守这一波了。这波只要能撑住，还是有的打的。但是迪瓦什直接大于女王，女王推一下吹自己，看能不能逃出升天，还不错。这波避过迪瓦什最强势一波。但是这是迪瓦什在疯狂砍塔，有盾，完全不虚。再套着莲花球，龙骑活了，这波估计要打了。一脚踢龙骑下来，但是这路已经开了，牛逼应该是守不住 ，OG 应该是选择撤了，牛逼应该是不太敢追出来的。我这不撤吗？这有点过分了啊，兄弟！赏金被标记了，被自己的莲花球反弹到了。这边看迪瓦什动向，大鱼应该马上就要已经 CD 了，莲花球一套，把炸弹赶紧 A 了，毒龙一个大招直接给飞机大，他没反手，飞机能不能死？推一下，但是飞机脸朝向不好，这边直接把飞机打红，飞机没战斗力了，这第二路感觉也要开。拉比克虽然偷到大招，但是没什么卵用啊。女王在布林克过来，土毛要踢3个，爆炸了！这样在土毛玩的真是好。哎呦，好也得死！这波飞机也是买活的，要GG了，打不过了。最终 OG 还是拿下这场比赛，最终打出了GG。牛逼，常年单价抬人，终于也被单价抬出来了。所以说。出来混的，迟早要还的。这场比赛土猫的发挥居
攻至尾，然后大 M 一如既往稳定，尤其是下路就是中路阿尔塔那个大招，真是一战一大定江山。最终 OG 也是以更好的表现击败了牛逼。好了，比赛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我是紫色水离子，我们下期见。底下是我零书屋，也可以欢迎大家能够来支持离子一发。